副熊骷髅的勇士，若你的阴魂还在击他，请你降下神罚，请你降下神罚。鼓声。公主，殿下。侯金老兄，还有劲儿吗？没了。那就再加把劲儿。你可别回头，要一直跑。重点是哪儿？别回头，一直跑。重点是哪儿？一直跑。重点是哪儿？一直跑。知道重点是哪儿？就该。就是终点，就是终点。司玉丹，取下拔灵石，我替你打开九该的大门。原来你拿不下他们。拔灵石根本不是你的圣物。而是封住我的不祥之石。是的，可几乎没有人知道这件事。谁干的？
儿时，族人说我生来能感应五运六气，是吉兆。中原来的人教我吸收六气化为己用，让我的内力用之不竭。但后来发生了许多事，我最终被困于此。可这里并无牢笼。这根针会将我的内力不断散去，但我吸收天地之气的速度远比他快，所以他们才找来这8块拔灵石。虽名为石，但实际是那8位漠北大能者的遗骨。他们让我的内力散去的速度完全失控。若不是当时误打误撞逃到了阴山这藏风聚气之地，我早就被他们带走了。所以你的气就是牢笼。聪明的孩子，天地间不同的地域，气量多少也截然不同。但此地特殊，我散去的内力并未消弭于天地，而是聚在此处，让我能及时补回。所以我活了下来，也永远被困在了这里。以你的能力，这困不住你。如今拔下此针，离开这藏风聚气之地，我必死无疑，除非能取下他们。只是当年有人用最古老的秘术将他们锁在这里，除非懂此秘术的人出手，否则绝无法撼动其分毫。连我也不能。当年，难道这颗拔灵石是伊犁锦自己摘下的？是的，这绝非漠北8部能掌握的。此秘术唯有天授，这许多年来，他是我见过唯一拥有此法的人。但无论我如何许诺，都没能阻止他离开。你想让我做什么？羽灵部早已下落不明，伊犁锦也不在。我记得他当年取下拔灵石所用的手法，只是那人的气很特殊，我看不透。可有一点，被他影响的拔灵石会变成冰一般的模样，当它变得透明，便可被取下来。此法便是我根据这种种可能编写而成。虽没能取下拔灵石，但至少有了希望。懂了，我帮你搞定取下石头的法子，放你出来。那我便替你打开9垓的大门。在这之前，让我信你。我告诉你9垓的位置，自己去看看那扇门吧。福清老师，他们的目标是绛山石洞那边。看来他们那边还没完事儿，但是确实太多了，根本拦不住。公主别急，神域的淑女，神域的淑女就快来了。神域的淑女来了，神域就会用这多年来积攒的淑女，公主对我永远的臣服。臣服来了，好疼，公主，你怎么不理解？我的理解？过来，看我理解的对吗？你叫来这么多人，我还怎么理解你呢？没事的，公主要对我臣服的时候终于来了。对，还有拔灵石，有了它，我还要把王后也做成淑女。这样，神域就是漠北的神。
我要让你们所有人永远的臣服我！什么呀？闭嘴！什么东西啊？戒备。可算来了，银戈师祖。和青老兄，看银戈师祖掩护我。我觉得掩护我姐更合适。就这么办。银戈师祖，将臣师祖就拜托你了。抓紧，已经很累了，跑2步。哦。搞什么？怎么没声了？还以为圣者下山了。公主殿下，神谕来了！这多少年，神谕夜中无眠，就是为了等待此刻。睡不着是吧？姐姐帮你。我本想保留完整的你，看来是不行呀。放心，公主殿下，神谕会把你拼好的。怎么藏起来了？多大了，还害羞？别急，公主，拿了巴灵石，咱们再好好聊聊。巴灵石，巴灵石！把我忘了？公主，你有些令人生厌了。瞧你说的，这么快就烦我了吗？巴灵石，没人教过你，不专一的男人最让人讨厌了吗？看来你只好去死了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明明我们很快就可以在一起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一定要阻止我？公主，这回你还怎么阻止我？去死吧！你竟然干大塔的练！你谁啊？
走。他也不是那个人吗？让我缓缓，让我缓缓，能锤死他，肯定不是了。没事，我已经帮你了。不用，这都没死透啊。滚回去！再不走，死在我！侯强老兄，有情况。他变强了。他在利用场内遍布的鸢尾花吸收所有庶女的内力。按这个量，那可真了不得呀！老太婆，你不早说！他只是垂死挣扎罢了，撑不了多久，自己就要炸了。是神域离开的太久吗？这世间竟然有这么多的高手！神域改主意了，神药和公主和你们一起死！我兄弟二人研习秘术多年，才有如此成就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让你一个女王！洗完了吗？啊！搞快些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时间不多了，还不够！巴灵石，对，有了巴灵石就好了，有了巴灵石就好了。拿到巴灵石，让你们和我一起陪葬。我去！我的，巴灵石是我的，神域变身跟我抢！我的，是我的！怎么回事？别想把我的东西抢走！
师祖。他是我的，你抢我的人，那你就代替他。你要不劝劝？我不相信。哦，师祖，下死手啊！好，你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了。这里。哎，活着呢？活着呢，他怎么不打了？他让着你呢。4月会结束了，收拾收拾。江山师祖，那石头的力量是怎么回事？这石头本身并无力量，只是将你自身的潜力最大程度激发出来。那百里神域吸收所有庶女的力量本身就要炸了，就算你不杀他，石头也会将他的力量引爆。而你会这样，可能是你还没平衡好那颗心脏吧。这样的石头还有7颗。想要？说好的。走吧。走之前，再帮个忙。他们都是可怜人，帮他们魂归九该。不良帅，竟然是他！母后，你肯定还有办法扭转局势，对吗？备马去阴山。别傻了，多阔阔不会帮你。就算百里神域还活着，你也得不到8灵石。母后还不知道吧？多阔阔根本拿不下8灵石，他不过把你当作棋子而已，就像你对我那样。不过，现在我能拿下他，你需要我。江山师祖，你的过去我还挺好奇的。不，你不好奇。我一直都没有问过你，你回漠北的目的当然是14了。啊？14就是我回漠北的目的，因为那里有我要找的东西。等一下，先扫码，我可是带了礼物的。梦中之蝶，虚实难辨，真相自会大白天下。